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Susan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呢，我想和大家分享一种制作有机肥桶的方法，它能够帮助我们在制作有机肥的同时，有效的分离液态肥，而且它做起来非常简单，用起来也非常的方便。让我们开始吧。首先，让我们来看看我以前买的两个有机肥桶，看看它们的原理和结构。这个 Bokashi 桶呢，我已经用了将近5年了，已经非常旧了。它是由2个桶组成的，里面这个桶呢，它在它的底部有一些小洞，这样呢，液体肥就可以通过这个洞流到下面一个桶里，我们就可以把它收集起来。由于用的时间太久了，里面这个密封圈啊已经开始变形了，老化了。如果想要延长桶的寿命，大家尽量不要把桶放在太阳底下暴晒。这个呢是另外一个有机肥桶，它们的结构有些不同。这个下面有一个开关小龙头，那我们收集的液体呢就可以从这里流出来。它呢不是由2个桶组成的，它是由一个桶分为上下2层。它中间呢用这种带孔的隔板隔开，这样呢液体肥就通过这个小孔啊流到下面，然后我们就可以通过小龙头来收集液态肥。同样的，由于用的时间太长了，那它这个塑料盖子已经开始老化氧化，已经开始有裂缝了。如果大家是在店里新买的桶呢，千万不要放在太阳底下暴晒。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延长桶的使用寿命。这2个桶我都用了将近5年的时间。这2个桶呢，我现在是留作备用，有用不完的厨余呢，我才会用这2个桶。那么从此之后呢，我再也没有买过有机肥桶，都是自己来做。首先呢，我们找2个大小一样的桶。我这里用的呢是装酸奶的小桶，当然，如果你有大一点的水桶啊，或者装涂料的桶啊，把它洗干净啊，都可以。要注意的呢，就是尽量选择盖子稍微密封一点的桶，你不能说盖子一碰就掉了，这样的桶呢是不太合适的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其中一个桶的底部，我们给它打上洞。至于洞和洞之间的间距呢，我们只需要根据桶底的大小给它打均匀了就可以了。然后中间再来几个，别忘了还有桶的边缘也要打几个孔。好了，洞打好了之后呢，我们把旁边的塑料颗粒给它清理干净。打完洞的桶底是这个样子的。然后呢，我们把它套在另外一个桶的里面，这样我们一个有机肥桶就做好了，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接下来就让我们看看它到底好不好用。在放厨余之前呢，我想先向大家介绍一种能够促进厨余快速发酵的菌。它是专门来配合 Bokashi 桶用的。我们在买桶的时候呢，旁边就有这种菌卖，有固体的，现在也有卖液体的。它的作用呢，就是让我们的厨余在4周之内完全的发酵好。我会在桶底放一把菌，它的用量呢也是小于说明里的指导用量。因为我没在桶里放荤的食物，如果放荤的食物呢，这个用量就要加大，要不然在这个发酵的过程中就会有异味。大家看，它的颗粒就像锯末一样。我们先在桶里撒一层，然后就可以倒厨余了。我们把事先切成小块的厨余呢倒进桶里，然后用手把它压压实。在厨余的上面呢，我们再要撒一层菌。以后呢，我们每加一次厨余，上面就撒一层菌。好了，这样就完成了，简单吗？我们盖上盖子，把它放到一边。随着厨余的发酵呢，过一段时间，下面我们就可以收集到我们想要的液态肥了。
下面呢，让我们来看看我提前做好的2桶厨余。这桶呢是我把厨余直接放在一个桶里，那经过发酵呢，大家看下面已经有液体出现了。那我在用的时候呢，会将厨余和这个液体肥一起倒到地里，这样呢就会造成一定的浪费。那如果我想收集液体肥呢，我还要再过滤一次，就比较麻烦。这就是为什么我要做一个能够把液体肥过滤出来的有机肥桶。让我们再来看看这桶，我们把上面的一个桶提出来，因为它会滴水，我们拿一个小托盘接着。看，这就是我们想要的液体肥，非常简单吧？然后我们就可以把它收集在一个瓶子里，等需要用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用了。这就是我目前收集的2瓶液体肥，现在是冬天，用量比较少，所以我就备着，等到春天的时候需要叶面施肥啊，或者需要追肥的时候呢，它们就能派上用处了。我喜欢用这个小桶呢，是因为它对我来说比较轻便，拎起来不是那么重，而且我每一次呢，基本上用1桶厨余就够了。大家也可以根据自己的用量选择不同大小的桶，原理都是一样的。在下一集视频，我会向大家介绍厨余和液体肥的不同用法，以及如果不用发酵菌，有没有什么办法可以让厨余快速发酵。希望大家持续关注并且订阅我的频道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